大家好，我这里麻辣烫，这一波麻辣烫可火，咱搁家自己做甜水麻辣烫，朋友们，风行二锅头，三容56度，750毫升。朋友们，这酒有劲儿啊！头朝大劲儿，还能拉，还有劲儿，还能拉着你跑能给人啊！能给人拉懵，不是？拉着汽车跑。这一盆多得。我说味儿做的可以啊。这麻辣烫也是属于大杂烩，配在一块儿。这56度真有劲儿，撒尿牛肉丸。感觉吃了面条的感觉。蘸着也少。今天下一下午了，现在还下呢。都吃过了，吃吧。太油了。一样配的，你像腐竹、海带、丸子、青菜，往那面筋、面筋和那个钱章往买了，做一大锅不到20块钱，就是太烫了。这是麻辣烫，有麻有辣也有烫。不麻不辣，再不热不好吃。脸红了。弄一盆菜，麻辣烫弄一盆菜。这还真是麻辣烫，又辣嘛又烫。朋友们，吃饭吧。
越烧越辣。来，朋友们，最后一口。今日酒今日醉，不要喝太疲惫。好一过歹一过，只求心怀不躁。干杯，朋友们！谢谢朋友们，拜拜。对对。